大家好，这里是疯牛爱世界。白斯妮听着像是个姑娘的名字，但她确实打实是个小伙子。父亲为什么要给儿子取这么个名字？原因倒也不复杂。他上面三个姐姐，白员外盼星星盼月亮，终于有了他这么个儿子，家里就他这么一根独苗，算得上是心肝宝贝。白斯妮出生时，白员外已经47岁，年过半百，方有一子。白员外生怕儿子夭折，所以就顺着前面三个姐姐，给他取了个四妮的名字，意思是我们家第四胎还是个闺女，你们得让她好好长大。其实就是那种取贱名好养活的心理，名字上如此用心。白员外夫妇平时对儿子更是百依百顺，同时家里三个姐姐也得顺着他，要不然轻则挨骂，重则挨打，也不是多稀奇之事。白员外以前在外面做生意赚了不少钱，本意是不回老家了，就在外面安家落户，哪里黄土不埋人，既然在外面做出了事业，就在外面生活也就行了。可是他在外面一直因为子嗣之事遗憾，生意做得风生水起，内心却并不快乐。眼见已经40出头，心灰意冷的白员外也不知道被什么人指点，把生意盘出去回到老家，而后就有了儿子白四妮。白员外是见过世面的人，他对别人很是客气，遇到青黄不接的年景，谁家有渡不过去的难关了，他会出手接济，有了再还，不趁火打劫，更不会横加利息，在当地落得了好名声。按道理说这种日子也算是顺心如意，可唯有一点，白员外对儿子白四妮太过骄纵。其实也容易理解，他盼星星盼月亮，盼到将近知天命的年龄才得偿所愿，能不娇惯吗？可他娇惯的太过了，养成了白四妮固执和疯疯癫癫的性格。这世间之事都有个正反面，也就是人们所说的盈亏之理，太过娇惯就容易把儿子养得嚣张跋扈。不过白四妮虽然疯疯癫癫，本质上可不坏，就是花钱大手大脚，同时也非常固执。因为出手大方，白四妮结交了不少朋友，有些是当地富户家的孩子，可大多都是穷人。不管你是富家公子还是寻常的贩夫走卒，只要能说到一块儿，只要对上眼，那就是朋友。他绝不以对方家境来分三六九等，因此人们也愿意跟他结交。平时花钱啥的都是他出，他乐意跟这些人玩儿。至于对方没钱，那算啥？因此他身边时常聚集着一帮人。白员外47岁上有的他，现在他已经18岁，白员外也是60多岁的人了。白四妮的母亲在前两年已经去世，到了这样的年龄，白员外盼着儿子能够赶紧成家，自己也就放心了。儿子现在是有些疯癫，可一旦娶了妻子成了家，相信他会明白人活着是有责任的，也就慢慢好起来了。白员外想的挺好，可白四妮不这么想，他甚至感觉跟朋友们每天在一起玩耍比成家要舒服得多，一旦成家自己就会有所牵绊，再不能肆无忌惮玩耍，所以他千方百计躲着。白员外心里着急，只能暗中找人张罗。白四妮没钱了就跟爹要，爹不给他就闹，这些钱大多都借给自己那帮所谓的朋友了。这些朋友三教九流，干什么的都有，也有人是刻意围绕在他身边。这些人借了他的钱干嘛呢？为了赌博和吃喝，反正也没有想着还他。白四妮也不在乎，不还就不还吧，谁让大家是朋友呢？白员外家境好，他放出话去要给儿子张罗婚事，登门的媒婆不计其数，都想保媒成功，好得到白家的钱。至于说白四妮名声不太好，媒婆们根本不考虑，有这样的家境，一切缺点都可以忽略。就这么着，经过媒婆和白四妮三个姐姐的努力，很快就相中了一个唤作刘凤姑的姑娘，并且开始紧锣密鼓给他准备婚事。白四妮发愁坏了，他还想逍遥几年。这时候有朋友给他出了个主意，他平时结交朋友太多，
这些人良莠不齐，这帮人几乎谁都欠他，但他根本没提过这回事。一听家里要给白四妮准备婚事，这帮朋友们都羡慕坏了。白四妮不愿意这么早成亲，那是因为他想玩耍，他要想成亲什么时候都可以，而他们可不一样，他们要是不趁着年轻成亲，那以后多半会更加困难。白四妮吃喝不香，在众人面前唉声叹气，众人一看他这么发愁，纷纷给他出主意。这其中有两个人不时对视一下，眼珠还咕噜噜乱转。这两个人一个姓姜，因为脸上有麻子坑，被人叫做姜麻子；另一个姓孟，左手天生六指，被人叫成孟六指。此二人赌博成性，平日里最会在白四妮面前装可怜，撒谎无数，什么家里老母亲病了，什么舅舅去世之类的，要么就是家里没吃的，用这些理由来借白四妮的钱。白四妮又不是傻子，对一些明显的谎言能够分辨，可是他不在意，常常是笑着给二人钱，使两人感觉理所当然，同时还觉得白四妮又蠢又傻。看白四妮愁得直挠头，他们两个悄悄商量了几句，想出了个主意。他们的主意是让白四妮装死，一来可以吓吓他爹，二来可让人说他是因为被逼婚给气死的，后面再醒过来，以后白员外再不敢逼他成亲。白四妮听后连称妙计，把其他朋友支走，为的是不让太多人知道真相，要不然容易走漏风声。大家离开，他们三个人脑袋碰脑袋商量，最终他们定的计划是白四妮装死，家里人肯定会伤心难过，可不管多伤心也得埋了他，到那个时候姜麻子和孟六指再把他给挖出来，好吓吓白员外，也给白员外个死而复生的惊喜。白四妮同意了，但装死有一定难度，因为他这么年轻，突然死去肯定会有不少亲戚朋友看，到时候人们看到他呼吸怎么办。姜麻子嘿嘿一笑，说自己认识人，能弄到让人暂时闭气的药丸，吃了后就闭气，跟死了差不多，保管不会有人发现。白四妮有多混，这种主意能答应吗？他也不想想，闹这么一出，他爹都已经60多岁了，能承受得住如此惊吓吗？真要把他爹吓出个好歹来，到时候后悔可就晚了。另外他也不想想姜麻子如何能弄到可以闭气的药丸的，这种东西岂是普通人能随便弄到手的。但是他没有多想，一口答应了下来。当下白四妮回家，姜麻子和孟六指去准备药以及后续之事。白四妮这些天一直为了父亲让成婚的事闷闷不乐，此时突然有了解决之法，心情大好，到处游逛，一直到天黑透，这才不情不愿回家而去，却不知道后面有三个人一直在悄悄跟着他。此时已经天黑，路上没什么行人，路两边都是一人高的庄稼。正赶路的白四妮听到外面有脚步声在快速接近，转头一看，三个人对着他猛扑而来。他不认识这三个人，可平时也听说过，在山林野地中藏匿有强人贼人，这些人靠劫掠绑票为生，此时凶神恶煞冲自己扑过来，吓得他扭头就跑。后面三个人的确是想绑票，他们已经跟了白四妮许久，白家在当地有名，白四妮又被人说成有些冒傻气，他们便想绑了后讹白员外一笔钱。白员外就这么一个儿子，只要把白四妮掌握在手中，不怕白员外不拿钱。当然了，他们在人多的地方不能下手，一直跟到了野地中，这才准备动手绑人。白四妮扭头想跑，却不料脚下一滑，掉进了路边的庄稼地中，路两边都是高粱，他在高粱地里打了个滚，手脚并用爬起来，也不管高粱叶子拉脸，撒腿就向里面跑。三个贼人没想到会出这样的意外，按照他们所想，白四妮看到他们就会吓得腿软，只能乖乖被绑。横生枝节，三个人也不愿意就此放弃，从路上跳进庄稼地中，成三角状对着白四妮便追了过去。白四妮明白
只要能跑动一点，就要用尽十分的力气。一旦被对方给抓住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他拼着命在高粱地中奔跑，天黑，加上高粱已经长高，后面三人竟追他不上。一炷香功夫后，他后面已经没有了脚步声，手扶着膝盖剧烈喘了一阵气。他也不知道跑到了什么地方，更不敢原路回去，只好摸索着向前走。又走了一阵，天气闷热，加上高粱地里不通风，又累又热之下，他趴在田埂上晕死过去。等到醒来，睁眼先看到一只大油灯，边上还有人在训斥，真是岂有此理，你都快要成婚了，却从外面带着这么个男人回来，让人看见怎么办，会怎么说你闲话。这是个中年人的声音。白四妮睁眼看，发现中年人的脸在油灯下显得特别阴沉，一边又有个姑娘的声音说道，爹，他在田埂上晕倒，难道要女儿见死不救？你男人被呛了个乌眼青，重重叹了口气说道，当然不能见死不救，只是现在非常时刻，你婚事将近，将要嫁人，爹不想横生枝节。姑娘许久没有说话，白四妮哼哼了两声。中年人看向了他，我这是在哪里？是你们救了我。听白四妮说话，中年人脸色稍微缓和了一些，对着他轻轻点头。白四妮刚才已经醒来，听到了人家妇女间的对话，知道这家姑娘将要嫁人，自己这么个陌生男人在人家家里的确是不妥，而且他自小没有吃过这种亏，所以他从床上爬起来，想要跟对方道谢后便离开，不料刚站起，见油灯下的姑娘面容姣好，直接把他给看呆了。你姑娘看他两眼直勾勾盯着自己，加上刚才受了父亲训斥，心里不由得火大，这是救了个登徒子回来。看姑娘生气，白四妮猛然醒悟，赶紧施礼说道，谢过姑娘救命之恩，现在是什么时候，我要马上离开，后面自然会有感谢。姑娘不跟他对话，中年人却冷哼一声说道，昨晚就你并不图什么回报，现在马上天亮，你既然能走，就请现在离开吧。白四妮这才知道自己昏迷的时间不算短，外面已经泛了白，只是屋里光线不好，所以要点着油灯，既然如此，需要马上离开。他迈步到了门边，中年人和姑娘在后面跟着。人家家境也不错，四合院不大，但却错落有致。一直到了大门边，白四妮方才对着人家施大礼说道，再次谢过姑娘救命之恩，白四妮必会报答，再见。他说罢抬脚便走，姑娘和中年人却愣住了，眼看他慢慢走远，姑娘一跺脚回了家，中年人两手摊开，一脸尴尬，自言自语，这种事闹的，这是儿，哎。白四妮一夜未归，家里白员外已经非常生气，因为包括他三个姐姐都在家中准备他的婚事，他却整夜不归，白员外能不生气吗？不过当看到他回来，身上衣服脏乱，头发乱糟糟的，白员外的火气又变成了担心，这是怎么了？一夜时间去了哪里？白四妮对爹和三个姐姐笑笑，随口敷衍道，昨晚吃醉了酒，睡在外面了。他说罢就走向自己屋里，爹和三个姐姐面面相觑，不明所以然，回到屋中躺在床上，大睁着双眼看屋顶。他的确不想这么早成婚，所以才会跟人商量出装死的馊主意，可昨晚倒霉，竟被强人盯上，逃过一劫后，被一个完全不认识的姑娘搭救。姑娘在油灯下的脸时不时在他脑中出现，他这才明白自己并不是排斥成婚，而是没有遇到让自己想要成婚的姑娘，比如那个救自己的姑娘就不错，要是和自己成婚之人是他，自己便不用装死了。正想着这些乱七八糟的事，听到外面有人找自己，仅凭声音他就知道是江麻子和孟六指来了，猛从床上起来，到了门边拉开门让他们进来。一夜时间，江麻子和孟六指果真弄来了药，这是一粒黑乎乎的药丸，江麻子得意洋洋介绍，
说此药丸有奇效，人如果吃了可以闭气两天，跟死了一般无二。白四妮刚才回来时，见父亲和三个姐姐那么担心自己，心里还稍有愧疚，觉得自己装死是不是太过分了。可此时再想，这次装死先把婚事给拖过去，后面再想办法找到那个救了自己的姑娘。他就这样下定了决心，把将麻子递过来的药丸小心收好，并且开始商量具体事宜。按照将麻子和孟六指的计划，就在今天便要行动，但白四妮必须要在人面前死去。年轻人死后不停，不管白员外如何伤心，最多一天就会掩埋。只要白四妮被埋，他们便在夜间把人给挖出来，然后声称他们太过思念白四妮，所以在夜间去哭，结果听到里面有响动，这才有了挖的心思。到那个时候，白四妮说自己是因为被父亲催婚给气得闭了气，而刘家定然不会再同意把女儿嫁过来。毕竟白四妮是死过一次的人，人家闺女再怎么不好，岂能再嫁给一个闻听要成婚便气死的人。如此计划就算成功了。白四妮拍手叫好，将麻子和孟六指又仔细说了一遍计划，方才告辞而去。一个时辰后，白四妮出去吃饭，父亲和三个姐姐已经在等候，他也不多话，或者饭菜将要偷偷吃掉，饭上没吃完，他觉得脑袋晕乎乎的，感觉时间差不多了，他正视着父亲说道：“爹，孩儿是真不想娶你。”他话尚没说完，突然直挺挺躺在地上，家里顿时乱成一团。白员外吓得晕死了几次，醒来一看到他躺在地上便会再次晕死，家里完全乱了套。可怜白员外四十多得子，如今已经六十多岁，养了近二十年的儿子突然一招暴死，他能不晕吗？三个姐姐也都非常难过，可不管白员外如何不相信，找来的郎中却说白四妮突发疾病而死，家中张灯结彩准备着婚事，现在人却去了，喜事直接变成了丧事。一直过了几个时辰，白员外终于不再昏迷，他两眼直勾勾的，嘴里喃喃有词，可谁也听不清他究竟在说什么。白员外平时为人不错，大家帮忙买来棺木将白四妮入殓，并且准备明天便掩埋。他突然而没，朋友也都赶来吊唁，里面就有姜麻子和孟六指，谁也没有注意他们两人趁乱在棺木底上拔出了什么，原来是他们预先做了准备，在下面挖了窟窿再伪装，此时很轻松从下面抠开，又有谁会注意下面？他们怕把白四妮给闷死在里面。这些朋友中除了姜麻子和孟六指，其他人都伤心坏了，他们并不知道姜麻子和孟六只给白四妮出的主意，当时白四妮把他们都给支走了，他们当张四妮是真的突发疾病而亡。这些朋友们虽然也帮着白四妮出主意逃婚，可如果这个主意他们事先知道，也定然不会答应，因为这样是会把白员外给气死。一直到了次日天亮，白家一场大喜变成了白事，看热闹的人特别多，姜麻子和孟六指跟在队伍后面，两人不时递一下眼色，里面都藏着狂喜。在看热闹的人群中，有个面色阴冷的中年人，此人大胡子，看着姜麻子和孟六指暗暗点头，脸上带着阴冷的笑。姜麻子和孟六指就是从他手上弄的药，同时三个人打着鬼主意。大胡子是个江洋大盗，也没少做谋害绑架别人的事，他手里有让人假死的药。前些天他看姜麻子和孟六指输了钱被打，两人商量着去骗白四妮，这正中他的下怀。他平时到处行走就是为了踩点绑票，到了此处后早打听出白家富有，还有个不怎么靠谱的儿了了，便想着从白四妮身上下手。而姜麻子和孟六指都能接近白四妮，他便给了他们两个人假死药，让他们哄白四妮服下，后面他们自然能发一笔财。姜麻子和孟六指输得眼红，根本不顾及白四妮平时对他们的好，一口答应了大胡子。正好白四妮在为成婚之事发愁，使他们得到了机会，
便撺掇着白四妮假死。大胡子见计划得逞，他一直在周围吊着，只等今晚行动。大胡子却并不知道，在人群中还有另外三个人，他们是前天想要绑白四妮的三个。跟大胡子不同，他们三个是当地人，坐地无赖，他们想绑了白四妮搞一笔钱，不料前天晚上却失了手。现在看白四妮突然死去，他们三个暗叫可惜的同时又在商量。他们三个认为白四妮乃白员外独子，如此离世，白员外痛不欲生，一定会随着埋下不少值钱东西，他们晚上就去挖出来，不能白筹划一场。在人群中看热闹的还有刘凤姑，她原本马上要嫁给白四妮，噩耗突传，她是过来看看究竟是怎么回事。这刘凤姑自小便跟着父亲习拳脚，一身是胆，要不然她前天晚上也不会搭救白四妮。习拳脚的人都机灵，他先是看到跟随着队伍的江麻子和孟六指不对劲，两人挤眉弄眼，还冲人群中一个大胡子使眼色。此外他又看到三个人指着棺木低声商量什么，站在原地想了半天，他转身回了家。事后白员外就在支撑不住，白发人送黑发人，谁能受得了，他躺在床上不住痛哭，三个女儿在一边苦苦相劝，劝着劝着也都抱头痛哭。娘家就这么一个兄弟，他们也非常伤心。一直到了晚上，田地中出现了三个人，此三人手中提着铁锹，到了地方也不废话，埋头便挖了起来。而在离此地不远的一间破屋子里，三个人正在饮下最后一碗酒，他们三个分别是江麻子和孟六指，另外还有那个大胡子。酒饮过，大胡子把地上扔着的绳子拿在手中，对着江麻子和孟六指点头，三个一起出发，他们得把白四妮给挖出来。让江麻子和孟六指以及大胡子万万没想到的是，他们去了后发现已经挖开了，他们吓了一跳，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只见三个人正在弯腰向里面摸着什么，边摸边小声嘀咕。江麻子和孟六指看了看大胡子，大胡子此时明白过来，这是三个同行，当下脸上便露出残忍的笑容，悄悄到了三人身边。三个五除二便将三人打倒在地，他出手速度非常快，看得江麻子和孟六指目瞪口呆。三个人仅发出一声惨叫便被他打倒，而且出手狠辣，跟这么个人共事能有好吗？两人尚在思索，大胡子伸手从里面提出了白四妮，也不知道用什么东西在白四妮鼻子下抹了一把。白四妮猛吸一口气醒来，茫然看着眼前的大胡子和江麻子以及孟六指，发什么呆，绑起来带走，然后向白家要钱。白四妮听得懵懂，可从眼前来看，他是上了人家的当，参与者就有江麻子和孟六指，他不由得非常后悔，明白自己太过任性，却给了别人可乘之机。大胡子的话刚刚说完，从黑暗中突然闪出个人影，此黑影如一道闪电般到了大胡子身边，直接从中间穿过。大胡子手中的白四妮已经落在了地上，与此同时黑暗中又有一人出来，拖着白四妮就离开了原地。白四妮定睛一看，这不是那天救了自己的姑娘吗？她为什么会在这里？大胡子将要得手，突然被人破坏，勃然大怒之时，又听到不远处传来脚步声，转头一看，一群人手中拿着铁锹奋叉奔来，正是白四妮平时那些朋友。大胡子明白事情败露，他是流窜的江洋大盗，一旦被捉断无生理，此时只能逃走，可是已经晚了，黑暗中出现的人跟他缠斗，使他根本逃不脱。同时那些白四妮的朋友们对江麻子和孟六指恶狠狠冲过来，不由分说没头没脑便打。这些人平时受白四妮不少恩，而且已经得知事情真相，片刻就将江麻子和孟六指给打了个半死。大胡子万万没料到一场好计竟无端被破坏，更没想到黑暗中会有这么多人等着他们。他平时到处流窜，见过的人多，
打锅的架多，手上也有点功夫，可架不住这边有好手，而且帮手还都是血气方刚的小伙子，一个个打起来不要命，最后把大胡子、何江麻子以及孟六指全部活捉。这边动静这么大，惊动了不少人，大家点着火把过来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时，突然听到一怒吼：江麻子、孟六指，你们两个骗我假死，我对不起我爹啊！众人一看，白四妮死而复生了，有人赶紧通知他爹，白员外根本不敢相信，抱着儿子又哭又笑，场面乱成一团，大家也不知道具体是怎么回事。直到此时，白四妮才知道，两次救他的姑娘，竟然就是这次要跟自己成亲的刘凤姑。他又后悔又惊喜，后悔的是，早知道如此，自己何必装死，还差点上别人当。惊喜的则是，刘凤姑巾帼不让须眉，竟然还会拳脚。原来刘凤姑在人群中看时，发现江麻子和孟六指不对劲。他小时候跟着爹学拳脚，也去过不少地方，一看大胡子便知道此人不简单，便悄悄回家告诉了爹。刘父闻言感觉这里面有猫腻，便暗中联络了白四妮平时那些朋友，让他们埋伏在野地里，自己和女儿同时也埋伏下来，这才救了白四妮，活捉了两波贼人。事情过后，白四妮仍然和刘凤姑成婚，而大胡子、孟六指、江麻子以及三个坐地无赖则全都被带走，等待他们的必是严惩。白四妮少年心性顽劣异常，为了躲婚竟想出这么个馊主意，差点把自己的爹给气死。不过他因此接受了教训，再没有做出格的荒唐事，和刘凤姑成婚后安安生生过了一辈子。我们常说惯子如杀子，娇惯孩子没个度，这是会害死他们的，因为他们都小，不懂很多事有多危险。比如白四妮，他这次逃过一劫，其实是运气比较好而已，如果不是刘凤姑机灵，他的假死极有可能变成真死，到那个时候才是真正的后悔莫及。您认为呢？好了，本集节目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